昨17日是 Coco 李玟离开后第一个生日纪念日，不少爱她的歌迷都用自己的方式替她过生日，而同样也是粉丝的八点档女神吴婉君则晒出多年前和李玟的合照，感动表示天啊，这一天有这样的事发生我真的要哭了，要多美好要多巧，我得到与 Coco 的合照了。另外还附上一段自己演唱李玟经典作品过完冬季的影片，文中她写下这是我为你唱的歌，当然不可能像你唱的那么好，但你知道的，这已经比以前好多了，不论好坏，这仍是我们美好的连结，美好的回忆，永远爱你，字字句句可见到他对李玟的欣赏与怀念。不少网友听完后也赞叹他的好歌喉，唱到心坎里，被演戏耽误的歌手